他们就是把我当成冤大头啊，以为我很有钱啊，我现在就是个开网约车的。那周红林被海玲挂了电话后呢，就心情恶劣得很，带着叶家就吐槽个不停。叶佳妮是觉得父母变相着要钱，以前她回家，母亲也是这样说的。她反正给了一半工资回家，母亲说再多，她都没有再给钱，久而久之，母亲就不说了。但是老被周红林吐槽，叶佳妮的脸上挂不住。再不好，那也是她的父母，她的兄嫂，她的娘家人。你不要抱怨我爸妈，那是我爸妈，生我养我这么大，多不容易啊！你娶了我，是他们的女婿，女婿如同半子，你给点钱他们看医生怎么了？你父母没有向你要过钱啊？还有你那个极品姐姐，简直就是不要脸到极点。我就没有见过那样极品不要脸的大姑姐，嫁人10几年了，手还伸得那么长，管着娘家的事。你爸妈还和你姐一个鼻孔出气，周红林，我告诉你，也就是我爱着你，才能忍受着你的家人换成第二个女人。你看他们忍你不？周红林本来发动引擎把车开动的了，听到叶佳妮指责自己的家人，他又把车停下来，反驳着叶佳妮，我爸妈向我要点生活费。又怎么了？你有父母生养的，我没有父母生养的，我爸妈养大我就很容易。你说我当女婿的如同半子，要孝敬你父母，你嫁入我周家是当我周家的儿媳妇，你是不是也要孝敬我的父母呀？我姐就那样的人，我能怎么着？总不能与我姐断亲吧？我这辈子就一个姐姐。叶佳妮说她，你是不是觉得你姐和你是一辈子的亲人？老婆可以随时换掉，所以你一直帮着你姐，向着你的家人。你爸妈从你这里拿到的钱都是补贴了你姐一家人，你姐的3个孩子都是你爸妈带大的退休金，你给的生活费都补贴你姐。那你姐回报给你爸妈什么了？那回报给你什么了？你还老是说我父母想着帮扶我哥哥，你父母帮扶你姐姐，你怎么不说呀？我哥哥生活是不富裕，但你姐生活不富裕吗？他的存款绝对比你多。你姐夫想开建材店，居然还想跟我们借钱，也就那周红英那么厚脸皮的人才做得出来呀。他那么做，那么有本事去找海玲要钱呀，去要海玲的早餐店呀。海玲的早餐店生意那么好，日进斗金呢，他有本事的就去找海玲。叶佳妮越说越愤怒，她真的是脑袋被门夹了，才会以为嫁给周红林能改变她的命运。看到海玲的遭遇都没有醒悟，还以为自己能掌控周家，以为周红林会一辈子都对她好，一辈子都站在她这一边。当情人成了妻子后，叶佳妮才知道她太天真了。你不要老是提海玲行不？我姐厚脸皮，你娘家人就薄脸皮了，60几万的彩礼都敢要啊！当我开银行有印钞机，是嫁女还是卖女？我若是真满足了你爸妈，你爸妈拿到钱不也是补贴你2个哥哥？你妈那是卖自己的女儿，拿到钱去补贴别人家的女儿，不管自己女儿嫁入婆家后的死活。周红林黑着脸反驳着妻子，夫妻俩谁都不让谁，都向着自己的家人，然后就在车上大吵一架。周红林吵不过叶佳妮时，猛地下车，绕到副驾驶座前，拉开了车门，把叶佳妮从车上拉扯下来，怒道：你就自己走路回你那个偏心的娘家去吧，我周红林不做你们家的提款机，当我的钱是大风刮来的。这周红林回到车上呢，很快就把车开走了。叶佳妮冲着远去的车子大喊大叫大骂的，最后甚至喊出了周红林，我们离婚。婚礼还没有办，他就觉得他和周红林过不下去了。周红林开着车远去了，压根儿就没有听到叶佳妮喊出的离婚的话，委屈的泪水滑落啊。叶佳妮忍不住蹲在地上掩面痛哭，哭了好一会儿，叶佳妮才站起来，自己掏出纸巾擦拭了眼泪鼻涕，然后步行着往前走。离婚暂时还不会离婚的，那离了婚
他完成不了不知名女人交给他的任务，他怎么办？他的娘家人怎么办？周鸿林又是他抢过来的男人，他就这样跟周鸿林分开的话，不得被人笑死，笑他是报应。叶佳妮咬咬牙，在心里告诉自己，他不能低头，不能退缩，一定要把周家人都收拾得妥妥帖帖的。绝对不会让自己成为第二个海玲的。周鸿林夫妻俩闹了矛盾的事，海玲并不知道，她是不喜欢周鸿林说话的口吻，才会不客气地摁断了电话。懒得再搭理前夫。真是有心想给洋洋买衣服。他说了洋洋的尺码，周鸿林还买不到合身的衣服给儿子吗？反正呢，海玲是不会让儿子跟着那对夫妻俩出门的，除非他有时间跟着一起去。动物园的事件还像一大团的阴影盘旋在他的头顶，让他想起来都后怕不已，他都不敢想象后果。海童吃饱喝足后，陆东明已经帮洋洋组装好了小自行车，洋洋欢喜不已，马上就要出去骑车啦。于是呢，陆东明就陪着他到院子外面去骑自行车，那海玲也跟着出去。等海童晃到院子的时候，洋洋已经学会了骑小自行车，在水泥路上骑得欢快。陆东明买给他的风车插在自行车的车头上，就随着自行车的移动，风车不停地转呀转呀，很是好看。满院子都是洋洋的欢声笑语。海玲掏出手机来录视频，陆东明走过来与他肩并肩站在一起，笑道：我还怕自行车买大了，还好刚刚适合再大一点，洋洋的脚够不着脚踏，就无法骑了。陆总，谢谢你。海玲停止了录视频，笑着向陆东明道谢。陆东明看着他，阳光落在他的脸上，把他的皮肤晒得泛红了红晕，让他的脸看上去白里透红的呀，很好看。那陆东明在心里夸赞了一句，他是第一次发现海玲原来也长得很美。陆总，陆东明看着海玲，眼睛都不眨。海玲狐疑地叫了他一声，陆东明回过神来，笑道：可能是天天见你吧，没什么感觉，刚刚才发现你瘦了很多，那长得也很好看，不输于于茵茵。一落，陆东明有点傻，他怎么会拿海玲和于茵茵做比较啊？海玲笑道：陆总夸奖了，我长得一般般的，于小姐才好看。海玲、于茵茵她是我妈好闺蜜的女儿，是来管城出差的，住在我家里。我妈疼她像疼女儿似的，你知道的。我家里就兄弟4个，我妈这辈子没有女儿，特喜欢女孩子。战奶奶有多盼着抱曾孙女，我妈妈就有多喜欢女孩子，她们俩都是一样的。于茵茵比我略小，我们小时候见过面，不过我没有什么印象了。她既然住在我家里，就是客人，偶尔我才会陪陪她。不，我也不是陪陪她，我是陪着我妈出席宴会，我妈带上她，我和她才会舞了一曲的。陆东明本能的就把自己昨晚和于茵茵做过什么事都说了出来，就他不想让海玲认为他和于茵茵是一对儿。事实上，海玲并不知道陆东明和于茵茵一起出席宴会，更不知道2个人一起跳过舞。海童没有把这些事儿呢告诉姐姐，也还没有机会说呢。就他一醒来呢，姐姐就怪他喝了那么多酒，然后姐姐就下楼了，压根儿没有机会跟姐姐好好的说一说宴会上的事。那听了陆东明的话，海玲笑道：陆太太是很喜欢于小姐，陆总听你这样说，你和于小姐也挺合得来的，你们好好相处相处，我看于小姐是个大方得体的女孩子，又有一股精明干练，一看就知道是个事业有成的女强人，跟陆东明很般配。陆东明老实的道：那倒是，于茵茵是个女强人，又是个聪明人，跟我很合得来。不是，海玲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呀？让我跟于茵茵相处相处吧。你是把我和她看成了一对儿啊？
海玲笑，陆总，我们都是成年人，我还是过来人，知道你一直被你妈妈催婚的。陆太太喜欢于小姐，于小姐跟你又合得来，更是住在你家里，陆太太想的是什么？陆总不可能不知道，陆总不用觉得不好意思的，你未婚，于小姐未嫁，合得来就处处呗。哎，别错过了一个适合自己的好女孩。海玲以过来人的身份劝着陆东明，陆总也老大不小了，36岁的年纪谈场恋爱不是很正常的事吗？哎，别太挑剔了，于小姐是真的很好，很适合陆总的。那陆东明看着海玲，严重怀疑海玲是他妈妈上身了，竟然劝他和于茵茵在一起。他不讨厌于茵茵，但让他和于茵茵发展成为一对恋人呢，总觉得差了点什么。海玲，是不是我妈跟你说过什么？陆东明想到海玲第一次见于茵茵的情景，忍不住问了句。他知道母亲是见过海玲的。没有呀，陆太太那天偶尔路过我的早餐店，进去坐了坐，我们聊了聊当妈的，特别是家有个36岁儿子还没有娶老婆的妈妈，见了人就喜欢聊儿子的婚事，想让人给儿子介绍对象，我理解的。洋洋以后若是36岁都没有结婚，我也会像陆太太那样愁得头发都白了。陆总，你也别怪你妈唠叨你，为人父母的几乎都那样，以后你结婚生子了，你就能体谅我们这些当父母的心了呀。半晌，他说着海玲，你比我还小几岁呢，别在我面前一副长辈的口吻，我哪敢在你面前端着长辈的架子。我是说我是过来人，我已经淌过了一次婚姻大河，陆总还在河边站着，不知道河水的深浅，没有经验，连怎么下河都不知道的。哎，你真觉得我和于茵茵很般配？哎，不觉得于茵茵是冲着我的身份地位来的？于茵茵家里也是开公司的，她还是他家公司里的副总裁，家里缺钱吗？陆总有的身份地位，他也有，他不可能是冲着你的身份地位来。你们俩结合那是强强联手。海玲像看怪物似的看着陆东明，没想到陆东明会这样问他。就陆太太那么高傲的人，就眼睛如同长在头顶上，能让陆太太相中的女孩子绝对优秀。我的意思是啊，于茵茵认识的男人当中，可能就是我的条件最好，他才会想和我在一起的，不是真的喜欢我，看我脸上这条刀疤，他难道不嫌弃？难道不怕啊？海玲看他的脸，笑道：等你爱上于小姐了，都不用于小姐提出来，你自己就会屁颠屁颠的跑去做整容手术，把那条刀疤整掉啊。陆东明，海玲，你别用屁颠屁颠这几个字行吗？把我说的像是企鹅走路一样。海玲扑哧的笑，她觉得陆东明对爱情是完全不开窍，又或者是对女性充满了防备之心。连于茵茵这样的千金小姐、女强人，陆东明都防着，怀疑对方心思不纯，就是因为他对女性充满了防备之心，才会单身至今吧。有钱人的心思呀，他这等穷人理解不了。妈妈，陆叔叔。洋洋这时候骑着自行车过来，他边骑着车边叫喊着，车头上的风车转得飞快，他开心地腾出一只手想拿风车的，谁知道他一松手，车子就翻了，他的人掉落在路边的草丛里。洋洋，一堆人跑过去，那陆东明呢，身高腿长，跑得最快，最先把洋洋抱起来。小家伙翻了车，摔了一跤，被陆东明抱起来后，小嘴扁扁的，想哭。摔着哪了？海玲和海童围过来，着急地问着。洋洋身子一扭，朝妈妈伸出手，被海玲抱了过去后，他扁着嘴说道：妈妈，我摔痛了，让妈妈看看摔着哪了。海玲放下儿子，姐妹俩就蹲下身去检查洋洋身上是否有伤。没有伤，就是小家伙骑得太嗨，翻一次车，觉得丢脸了才会想哭的。陆东明扶起了他的小自行车，自行车的车头那样一摔，有点歪了，
小小的车篮又歪又被压扁了一半。我的自行车坏了呀！刚刚没哭的洋洋，在看到自己车子的状况时，哇的哭了起来。站印的专车驶进了别墅，就还没有下车，就听到了洋洋的哭声。等车子停好，他下车，大步地走向海童。海童和姐姐一起哄着外甥别哭。看到站印回来了，他对洋洋说道：“洋洋，姨丈回来了，你姨丈好厉害的，他能帮你把车子修好。”陆东明边弄着小自行车边接着海童的话：“洋洋，不用你姨丈动手，陆叔叔能帮你修好你的自行车，因为翻车导致的小问题啊，很容易就修好的。”站印走过来，洋洋马上就朝姨丈伸出双手要抱。等站印抱过他后，他边哭边问着：“姨丈，我的自行车坏了，你能帮我把车子修好吗？”站印示意海童给他纸巾，海童掏出了纸巾递给他，他亲自帮洋洋擦拭着眼泪，温声说道：“陆叔叔已经帮你修车了，放心，会修好的，一点小问题而已，别哭了。洋洋是男子汉大丈夫，可不能遇到一点小事情就哭鼻子。咱们男儿是流血不流泪的呀，知道吗？”洋洋抽泣着，可是洋洋委屈，就是想哭怎么办？站印温和地问他：“洋洋为什么会觉得委屈？车子坏了是别人弄坏的吗？”“不是，是我松开了手，然后车子就翻了。那是你自己的问题，为啥觉得委屈？因此翻车了。你就要记住，以后可不能再犯同样的错。自行车别说只有一点小问题，我们大人能帮你修好。就算真的坏到我们修不好，你也不用哭。我们修不好，但有人专门修车的，他们有技术，能帮你把车子修好。若是连他们都说修不好，我们再买一辆新的便是不用哭的。遇到任何问题时，我们要先想着怎么去解决问题，而不是哭。哭是无法解决问题，还会让人觉得你是个弱者，遇事只知道哭。”海童说道：“老公，你说那么多的道理，洋洋听不明白的，听不明白也要跟他说道理。说的多了，他总会有明白的时候。”海玲确实很认同妹夫的话，他平时管教儿子也是这样的，不会因为儿子小就不说。要知道，孩子的教育是要从小抓起的。好了，洋洋，车子修好了。陆东明把车子弄好后，笑着对洋洋说道。洋洋扭头看向自己的自行车，看到还真是修好了，马上就从站印的怀里滑落，小脸上染上了笑意。他走过去，围着自己的自行车转了一圈，确定是真的好了。谢谢陆叔叔，陆叔叔你真的好棒啊，比我爸爸厉害啊。洋洋向陆东明道谢，还嘴甜的夸陆东明比他爸爸厉害，他爸爸连陆叔叔送给他的积木都拼不出来，而陆叔叔很会拼装积木，还会修自行车。陆东明眉眼都是笑，伸手揉了揉洋洋的头，自信的道：“陆叔叔当然比你爸爸厉害呀，周红林连他一根手指头都比不过。姨丈，我会骑自行车，我骑给你看。”洋洋要表演给站印看。站印宠溺地道：“好，你骑给姨丈看看。”洋洋马上就推着自行车转了一个方向，然后在大人们的注视下骑上自行车走了。他也不骑远，很快就骑回到大人们面前。站印把他从自行车上抱下来，夸赞地道：“洋洋真棒。”洋洋想骑车骑得更好一点吗？想。要是洋洋学了功夫，那么你骑自行车就能骑得更好了。洋洋想学功夫吗？想。站印抱着洋洋向站在不远处的一个黑衣男人走过去，边走边对洋洋说道：“洋洋，姨丈给你请了一位老师回来，专门教你学功夫的，你可得好好听老师的话，认真的学功夫哦。”大家这才看到那个陌生的男人。海童对姐姐说道：“站印说过给洋洋安排，武术老师教洋洋拳脚功夫的，既能强身健体，也能自我保护。站印有心了。”海玲感激不已啊，上次动物园的意外发生后，妹夫就说过了呀。那海玲呢，也觉得男孩子学点功夫防身很好。陆东明插话进来：“
洋洋想学功夫，跟我说一声，我可以亲自教他的。陆总工作那么忙，哪敢麻烦陆总？海玲在心里想着，请陆东明给儿子当武术老师，也要花不少的钱吧。他现在是能赚钱了，但这还请不起陆东明呀。战印请的是以前教过他兄弟几个的武术老师的儿子，虽不及他们的老师厉害，叫洋洋那是绰绰有余了。陆东明想到自己工作是很忙，笑了笑，没有再说什么。姐，这位吴老师是以前教过我兄弟几个的吴老师的儿子，一身拳功夫也很厉害的，现在开着好几家武馆，很多人跟着他学功夫的。战印向大姨姐介绍吴老师。海玲连忙向吴老师问好。吴老师年纪和陆东明差不多，五官端正，身材高大，看上去挺严肃的。在海玲问好的时候，他扯出一抹笑容来，大家好。战印放下了洋洋，吴老师蹲下身去打量着洋洋，又摸过洋洋的手脚以及腰肢，对战印说道：战少，你这个外甥资质一般，胜在年纪小，学上10几年，同时对付10名小混混都不成问题，但想成为武术界的佼佼者就没有希望。战印说道：吴老师，我们让洋洋学武，是想让他有点防身功夫的，能够自我保护，并不想靠着武术扬名。你按照洋洋的资质来教就行。学武对于他们这个圈子里的人来说呢，都是防身用的，并不想在武术界里扬名。很多人都是在儿时上兴趣班的时候学上一段时间的花拳绣腿。他们战家因为奶奶的原因，请的都是有真材实料的武术老师回来教他们拳脚功夫的。战印就说过海童的那身功夫，对付女性或者一般的小混混是绰绰有余的，但是对上真正的练家子，人家一招就能把海童放倒。吴老师放下心来。战印找到他的时候，他没有受宠若惊，有的是压力山大，生怕战印要求太高，自己无法达到战印的要求。但碍于战家几位少爷几乎都是跟他的父亲学的功夫，吴老师不好拒绝战印，才会跟着战印来看他即将要收的最小的学生。好在呢，战印并不是想让这个小娃娃在武术界扬名的。那他能教好这个小娃娃呢？海玲连忙教着洋洋向吴老师问好。吴老师好啊。洋洋奶声奶气地向吴老师问好。吴老师笑着应了他一声。这小娃娃学武的资质是一般般，长得倒是很可爱。吴老师对洋洋的印象挺好的。吴老师屋里请，战印和海童一起请着吴老师进屋去，海玲则是牵着洋洋和陆东明一起走着。海玲，你下午去提车吧。陆东明像是随意地问着。是下午去提车。说到提车的事，海玲满脸都是笑。虽说他买的车不是豪车，却是他个人人生中的第一辆轿车，就他还是很开心的。我下午也没事，陪你一块儿过去提车。海玲直接就拒绝了。陆总，不用吧，我去提车很简单的事。去把车开回来就行，彤彤陪着我去。陆东明笑，我以为你自己去。那既然海童陪着你去，那我就不凑那个热闹了。你第一次开车上路要小心点，不过也不用紧张，习惯了就好。我很早就考有驾照的了，以前在公司上班。公司呢也给我配有一辆车使用的，车技还行。陆东明便不知道还能说什么了。这一行人进屋后，刚坐下，门铃响了。那不久后，一名佣人进来，走到海童的面前，恭敬地道：大少奶奶有位于小姐说想见你。于小姐？海童马上就想到了于茵茵。他看了陆东明2眼，陆东明察觉到他看他，本能地道：海童，他是来找你的，你看我干嘛？海童笑道：那我又没其他意思。他对佣人说道：请于小姐进来。佣人就恭敬的应声，转身出去了。很快啊，于茵茵进来了。佣人跟在他身后帮他提着东西。
海童起身迎向于茵茵，就笑道：“于小姐，你来就来了，还买那么多东西过来，太破费了。”于茵茵也笑，听说大少奶奶喜欢吃点心，我闲着无事自己做了点心。不怕大少奶奶笑话，给大少奶奶送2盒过来。她先把自己做的点心递给海童，余下的那些呢，则是几盒燕窝、虫草之类的补品吧。谢谢于小姐。海童接过了点心，连忙向于茵茵道谢。于小姐自己做的点心，哎，我可得尝尝，我是很喜欢吃甜食的。于茵茵说道：“我也喜欢吃，也喜欢自己做，不过平时忙，很久没有再自己做过点心吃了。希望大少奶奶不要嫌弃。”海童和于茵茵边聊着边走过来，于茵茵又向大家问好，然后很自然地在陆东明的身边坐下。坐下的时候，眼角余光留意着海玲的反应，见海玲依旧含笑而坐，并无其他特别的反应，就彻底的相信海玲对陆东明是真的没有男女之情。那接下来就看他自己的本事了。佣人奉上香茗，于茵茵端起茶杯，动作优雅地浅尝了一口茶水。海童打开了于茵茵送来的其中1盒点心，尝了一块后，觉得味道很不错，邀请大家品尝。战印是不喜欢吃甜食的，除了海童做的，他会赏脸，其他人就还没有这个本事能让他尝试他不喜欢吃的甜食。陆东明也不喜欢，不过他一般会给别人面子，会尝试一下的。尝过于茵茵做的点心后，陆东明觉得甜味适中，不会让他觉得腻，便又吃了1块。于茵茵见他连吃2块，眼底的笑意更深。于茵茵虽说是来找海童的，实际上就在座的人，除了吴老师和洋洋之外，都知道于茵茵是冲着陆东明来的。不过于茵茵刻意想和海童交好，海童还是能感受得到的。战印和陆东明是好友，于茵茵喜欢陆东明，若是他追到了陆东明，成了一对儿，少不得要常来往。海童对于茵茵的态度也是极好的，就大姨跟他说过，不要小看太太这个圈子，能打探到很多消息，也能促成很多生意。她是战家的大少奶奶，不必去讨好别人，尽量也不要去得罪人，能结交的就来往密切一点，不值得深交的保持着距离就好吧。那他现在代表的不仅仅是他个人，还代表了战印，甚至整个战家。海童的宗旨是不能带给战家荣耀时，也别做拖后腿的事。大少爷、大少奶奶可以吃饭了，明叔温声提醒着啊。就夫妻俩很自然地请着大家一起吃饭。战印给洋洋请的武术老师本来是要1对1的，吴老师说洋洋初入门者年纪又小，那让洋洋先去他的武馆，跟着其他初入门的学生一起打好基础，等洋洋练好了基本功，年纪也大一点了，再1对1的教洋洋功夫。这战家有练功场，到时候就让洋洋住进悠悠山庄了。练好基本功都要很长时间，那个时候战印夫妻俩估计是住回悠悠山庄，因为那个时候他们肯定有了自己的孩子。山庄占地平方大，风景好，安全系统级别高，孩子住在山庄里就能被保护得很好。战家的孩子在未成年、未踏入社会之前，都会被保护得极好，连大名都不会让外面的人知晓。考虑到海玲生意忙，战印还安排了阿七，以后负责接送洋洋去武馆上课。饭后，陆东明和于茵茵一起离开。吴老师留下了一张名片给海玲后，也告辞而去。洋洋呢，则是从明天开始就去吴老师的武馆上课。反正他现在连幼儿园都还没有上，时间宽松得很，随时都能上课。那海童夫妻俩则是陪着海玲去提车，等海玲提了车，欢喜地开着车带着儿子回家了。战印才有时间与爱妻独处。老婆，你想去哪里啊？我现在完全属于你的，你想去哪里，我都陪着你。夫妻俩虽说感情稳定了，恩恩爱爱的，事实上他们俩很少约会。海童舒服地靠在车椅背上，说道：
我随意，你想带我去哪里就去哪里。他优雅地打了个呵欠，你早上跟我姐告状了吧？我姐一来就说我喝了那么多酒，好在呢，她现在头不那么痛了，否则姐姐准会骂死她。没有呀，我上午有事情要找东明，去了一趟陆氏集团，结果东明不在公司，路过姐的早餐店，总要进去坐坐的。姐问起你，我不小心说漏了嘴。并不是故意去告你的状。海童呵呵两声，信他有鬼。想骑马吗？战印边开着车边问道。他是打定主意要和老婆约会的，那便没有让司机跟着他自己开的车，保镖车远远的跟随啊。我不会骑马。海童老实的道。战印笑，我可以教你，现在这天气不冷不热的，很适合骑马。我带你去我们家的马场看看吧。你家还有牧场，我家也是你家，不要跟我那样见外。我们家有马场，养了不少的马，爱好骑马的人经常去我们家的马场骑马，马场的收入可不低呢。就能去战家马场骑马的人都是有钱人。负责运营马场的人是老四，他很喜欢马，爱马如命，让他打理马场，运营得很好，每个季度的收益非常可观。海童记得四少是个很爱笑的阳光大男孩，就是皮肤有点黑，可能是经常在马场策马奔腾的原因吧。你这样说，我还真想过去看看咱们家的马场了。等会儿我学骑马，要是学不会，你可不能笑我，我带着你慢慢的骑。好。海童再次打了个呵欠，然后闭上眼睛说道，老公，我先补补眠，到了你再叫醒我。你睡会儿吧。海童嘴里还在嘀咕，最近老犯困。不知道是不是换季的原因啊。听了他这句嘀咕，战印忽然就把车靠边停下来。怎么了？察觉到他停车，海童以为出了什么事，睁开眼睛，跟着坐正身子，先看一下外面，没发现有什么情况。他看向战印，不明白他为什么突然靠边停车。彤彤，你最近是不是老觉得累啊？也老想睡觉，好像睡上一整天都还想睡的样子。海童想了想后说道，累倒不觉得累，最近喜欢打瞌睡倒是真的。换季吗？那人跟着犯困很正常，我往年也会这样。怎么了？哇，你这表情好严肃呀，难道我这症状是病啊？绝症？音落，战印就忍不住敲了他一下。胡说八道，我是觉得你这症状呀和刚刚怀孕的反应有点像。海童，你觉得我怀孕了？战印老实的道，我偷偷的问过我妈，女人刚怀孕时的症状是怎么样的？想着了解后，你若有症状，我能第一时间判定你是不是怀孕。海童张张嘴想说什么，最后却是什么都没有说，还说这顺其自然呢。其实他早就做足了功课的。不行，我得带你去医院做个检查，万一怀孕了，咱们就不去马场骑马了。没有怀孕的话，改天再去了。等他们去了医院，一番检查后再从医院出来，天都黑了，也就去不成马场。因为海童一句话就疑神疑鬼的战大少爷，硬是带着海童跑了一趟医院。怀不怀孕验个尿就知道了呀。结果呢，否定的。拿到结果后，海童不知道自己是什么感受。他想到夫妻恩爱这么长时间，自己愣是一点动静都没有，现在又来了医院，打算做一次检查。战印不想检查，他觉得夫妻俩呀身体很好，那不会有问题的。是他们与孩子的缘分未到，咱们来都来了，顺便检查一下又没什么，万一真有毛病呢？早检查早发现早治疗啊。海童劝说战印一起做个全面检查。我身体好得很，我每半年就做一次全面的体检，有没有问题我自己知道。你身体也没事，你连感冒都少，怎么可能有问题？不用检查了，是孩子的缘分未到。战印拉着海童就要离开。
就不想做检查。他坚信他没事，海童也不会有问题。多少人看着健健康康的，一检查就查出问题来了。战印，你是不是记忆？怕查到自己有问题呢？战印的脸顿时黑了下来。我没问题。记什么忆啊？彤彤，咱们在一起的时间也才半年，没怀孕是很正常的事，你不要胡思乱想。等咱们在一起10年8年，你都没怀孕，再来检查也不晚。晚了，10年8年没怀孕，再来检查就太晚了。我那会儿都30好几，要是查到有问题，再花几年时去医治，还不一定能医好呢。就算治好，怀孕也是高龄产妇。我们现在都来了医院，顺便做个检查，怎么就不行？就看你的反应，就像踩到你的老虎尾巴一样。我还不是想着若有问题，我们早点治，治好了，咱们才能拥有属于咱们的爱情结晶。你这话说的好像我是有问题，存心不想看医生，不想检查一样。我自己的身体我清楚，我航宇不行，你更清楚。我怎么可能有问题？战印的脸色是越来越黑。海童说道：是，你身体很好，没问题，是我的问题。那行，我去做个检查吧，你不用做了。你也不用做，我说了，咱们都没问题，你不要给你自己太大的压力。海童却觉得还是要检查一番。若是他有问题，早点治疗。夫妻俩谁也说服不了谁的时候，战印的臭脾气爆发了，他甩开了海童的手，黑着脸说道：你想做什么你自己决定啦。说完后，他撇下海童，扭身大步离去。保镖团，你看我，我看你的。夫妻俩在走廊的尽头似是吵架的样子，让保镖团精神高度集中，却没有人敢过去说一句话。此刻看到他们大少爷黑着脸就走，也不等大少奶奶了，保镖团就知道坏事，夫妻俩真的又闹矛盾了。大少爷很生气。最后保镖团一分为二，一半人跟着战印走，一半人留下来保护海童。在战印甩开自己的手，黑着脸就走的时候，海童也是满腔的委屈。他看着他头也不回的离开，鼻头泛酸，泪花在眼里打转。他又倔强的不让自己掉泪。他只是想检查一下身体，看看夫妻俩有没有问题。结婚7个月，成为真正的夫妻也有4、5个月了吧。她始终没怀孕，虽说不着急，但是检查碍什么事了？若真有问题，早发现早治疗，她就错了吗？她是大少爷的病犯了。海童也觉得战印不会有毛病，他自己检查也不行吗？来医院的时候，他还一脸期待的样子。现在呢，却夫妻反脸，他竟然撇下他自己走了。